雄市八位民进党立委候选人齐聚一堂，高喊口号，展现绿营大团结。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与民进党主席卓荣泰到场支持，期盼高雄八位立委挥出全垒打。立法委员席次有办法过半，那台湾会更有力量，蔡英文总统也会更有实力啊，去守护台湾，维护民主。你们都是我们的卫冕者，一定要留在卫冕者宝座。我已经代表党发给你们一张政党的推荐书，你们都欠我一张当选证书。1月11号之后，你们八位要带着你们的当选证书到中央党部来报到，好不好？党主席卓荣泰向大家下达必胜指令，一旁的赖清德剪了新发型，脸上满是笑容，对于高雄选情信心满满，也不忘酸一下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。所谓九二共识，就只有一个中国原则，也就是只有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并没有国民党所宣称的一中各表的空间。我主张的务实台独，也就是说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，名字叫中华民国，跟中国互不隶属，那执政呢也不必另外宣布台湾独立。赖清德反击国民党的九二共识才是消灭中华民国。去年县市长选战，民进党丢掉长期执政的高雄市，这次党内上下不敢大意，就是要高雄市在总统跟立委选战都开出漂亮的成绩。环宇新闻林威开、李佳瑜高雄报道。